向这平安，欢喜甲你做伙来敬拜咱的主上帝，请准备心，用祈祷开始今仔日的敬拜。主上帝，阮相信你已经赢过这世间，阮愿意跟对你的脚步来行。阮相信这个时阵，你甲阮同在，你的诚心要保守阮，互阮话甲你三千军。阮相信主，你互阮伫世间的苦难的确会过。阮相信你听见阮恳求的声，要坚固阮的信仰。阮相信你所想所予阮的平安，伫你的恩典内底拢满满。主，感谢你听阮的祈祷，阮将敬拜的时间交托伫你的手，互阮话甲你亲近，你也甲阮亲近。感谢你听阮的祈祷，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向这平安。欢喜甲你做伙来敬拜咱的主上帝，咱用信仰告别来开始咱今仔日的敬拜，请。我亲爱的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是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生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中必来到地界受苦，定是第四埋葬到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远上天，打坐全地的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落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就替国王永远的大名，阿门。马太福音耶稣安尼甲伊信伊的人对伊的人安尼讲，所以恁着先求伊的国甲伊的义，毋通为明仔载忧愁忧虑，因为明仔载有明仔载的忧虑，一天会艰苦，一天担当就有够。阿门。阿门。所以咱也无需要甲咱的烦恼放伫咱的门内底，放伫咱的门的外口。咱知世间总是有忧愁、有苦难，咱相信主会替咱排解。烦恼在门外排队。咱唱这首歌的时，咱会将咱的重担放伫主的面前，也来感受上帝借着这首歌在甲咱讲。清晨，我尚未醒来，烦恼已在门外排队。黑夜，我想要安歇。我热切追寻，终日盼望展翅高飞。年老，我回忆一生的光荣，寂寞无助流下眼泪。清晨。我尚未醒来，烦恼已在门外排队。黑夜，我想要安歇，苦闷人在窗边徘
追寻，终日盼望展翅高飞。年老我回忆一生的温柔，寂寞无助流下眼泪。哦，亲爱的耶稣，想你，看见你怜悯我，慈爱永相随。哦，主爱主耶稣，我永远是服你，我永远你赦免我的罪。再次，亲爱的主耶稣，哦，亲爱主耶稣，当我转天向你，看见你怜悯我，慈爱永相随。哦，亲爱主耶稣，我永远是服你，看见你赦免我的罪。感谢主，伊听咱的祈祷，伊无互烦恼伫咱的门外咧徘徊，嘛无伫遐咧排队咧等咱。咱会当将咱会担烦恼的代志交托伫主的手中。搁一摆来，清晨，清晨，我终于醒来，烦恼已在门外排队。黑夜，我想要安歇，苦闷仍在窗边徘徊。年少，我热切追寻，终日盼望展翅高飞。年老，我回忆一生的光荣，寂寞无助流下眼泪。哦，亲爱主耶稣，当我转向你，看见你怜悯我，慈爱永相随。哦，亲爱主耶稣，我永远顺服你，看见你赦免我的罪。甲主耶稣讲，我愿意。哦，亲爱的耶稣，我转回迎向你，看见你怜悯我，慈爱永相随。哦，亲爱主耶稣，我永远顺服你，感谢你赦免我的罪。哦，亲爱主耶稣，我永远顺服你，感谢你赦免我的罪，感谢你赦免我的罪。咱个一摆来祈祷，主啊，连阮头毛一支一支你拢有算，感谢你用诗人做诗歌教阮来明白，无人为叫忧愁烦恼，互阮的日子加添，帮助阮为成就你的国、你的义，也求你用正手带阮行你所欢喜的路，光照阮生命黑暗的角落。感谢你拭去阮忧伤的目屎，因为你的同在，甲阮同行，阮就相信人生的苦难的确会过。阮困求的声，你也拢听见。愿你坚固阮的心，享受平安喜乐伫阮的每一天。奉主耶稣的名，阿门。弟兄弟，无学正的事，伊要为咱做大代志，咱就爱相信伊会为咱安尼来做，因为伊
你的要成就的，伊的确要一心来成就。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的宣告，勇敢向前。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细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的宣告，勇敢向前。大声来宣告，在你没有难成的事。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再次宣告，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当咱来专心仰望咱的主耶稣的时阵，伊所行一切的代志，拢要为咱来作为。咱相信伊要甲咱同行，咱相信伊也要引带咱头前的路，因为伫基督内底拢是阿门阿门。多一摆来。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就你的手借我，咱来拍拍吧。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的宣告，勇敢向前。大声来宣告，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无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再一次来宣告，到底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再次宣告，在基督里都是阿门。在基督里都是阿门。阿门。阿门。哈利路亚！咱将眼光归乎咱的主上帝，相信伊会为咱陪伴，相信伊会对着面前为咱陪伴恩赦。这是伊所甲咱的应允。当你接受着安尼应允，接受着安尼祝福，是不是愿意也来将这份的福气祝福咱身躯边的朋友，身躯边的亲人，身躯边的兄弟姊妹，请你甲倒边正边的兄弟祝福，上帝听你。咱用感谢的心、喜乐的心来敬，愿咱的祝福，
互人因为咱来得到上帝的祝福。我来祝福你，因为上帝甲咱听命命，咱领受伊的福气，咱也会安尼甲人讲，上帝听你。咱用喜乐的心，有灿烂的笑容，因为上帝守赐平安的祝福伫咱的中间。喜乐的心情，灿烂的笑容，平安的祝福，开阔的境界，有主的同在，咱无搁受灾害。上帝守赐福气，互人稳定满满心。咱爱彼此相听谈，彼此祝福咱的将来。用喜乐的心来，喜乐的心情，灿烂的笑容，平安的祝福，开阔的境界，有主的同在，咱无搁受灾害。上帝守赐福气，让咱稳满满心。咱爱彼此相听谈，彼此祝福咱的将来。来大声来祝福。我来祝福你，你来祝福我。上帝恩典这哩大，感谢手中喜乐歌。我来祝福你，你来祝福我。人生的希望拢伫这，上帝甲咱相命命。来，伫干燥的时阵，伫干燥的时阵，麻烦你甲边的人讲，上帝甲咱听命命。上帝甲咱听命命。用感谢的心，用喜乐的心情来吟这首歌。当你唱家父歌，我来祝福你的时阵，爱大声甲人讲，我来祝福你。喜乐的心情，灿烂的笑容，平安的祝福，开阔的境界，有主的同在，咱无搁受灾害。上帝守赐福气，互咱稳定满满心。咱爱彼此相听谈，彼此祝福咱的将来。我来祝福你，你来祝福我。上帝的恩典这哩大，感谢手出喜乐歌。我来祝福你，你来祝福我。人生的希望拢伫这，上帝甲咱相命命。人生的希望拢伫
惜命命的上帝啊，阮感谢你。阮虽然看见秋天的落叶，阮虽然感受风在吹，搁看见水在流，云在飞。阮真正知影，你照着这的万美，互阮知你拢伫遮。阮搁较相信你所赐的平安，的确对阮到落尾。感谢主耶稣，感谢主耶稣做赎罪祭，互阮做日头棒，阮伫自由徛在。感谢主耶稣赢过世事的关系，搁互阮有新的愿望平安。感谢你为阮所做大的代志，主，阮愿意活动到你面前，阮愿意经历你的医治，你听的平安伫阮的中间。阮也要为这块土地过来祈祷，因为你听台湾，你互早期的宣教师来到这个土地，为阮有传这个好的消息，互阮得到安尼好消息，愿意将你互祝福的福气，也传互阮的亲情朋友伫阮的厝边。主，阮感谢你，你愿意互阮伫这块土地，搁看见你的公义显现。阮愿意求你帮助阮，互阮知。是你所竞选的政府官员，是你也要想出智慧，互这政府官员会当公平正确来处理国家的代志，为人民来做。主，愿你的旨意行伫这个土地，亲像伫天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咱也继续为周报顶管所报的代志来继续咱的祈祷，求圣神帮助咱通过咱的祈祷，正上帝国，正伫地上。愿意咱的祈祷正做破口的遮壳。咱也会为着这个破口来祈祷。当你看到的时，有当时啊，咱毋知要安怎做，总是咱会使祈祷。上帝赏赐咱有这个权柄，愿意来祈祷。咱就徛伫这个破口的所在，来为咱的国家、为咱家己、为咱的亲情朋友、为你所在的人来祈祷。听我的上帝，我感谢你，感谢你引带阮，兄弟姊妹搁再一摆来到教会，尽心尽力，伫领受你的旨意，你听遐个你所听的，即时嘛求你看顾阮的受人活命，受人活命甲济儿童、青年、长辈。关怀的事工，以及着教会的需要，新朋友，以及着较软正的兄弟，咱做伙关心祈祷，也为着咱这片土地的百姓来祈祷，互咱更较侪人会当入捌真理，
心的祈祷是奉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即是要来启用，启用文第58篇，关系伫迄个代志，咱要安怎讲？伊既然无惜家己的囝，互伊为着咱众人牺牲。啥人会当控告上帝的选民？那安尼，啥人会当来定罪？伊已经死，搁上帝会有互伊对死人中搁活？啥人会当切断基督对咱的疼？是迫害，是妖恶？照圣经所记载，阮互人看做咧要杀的羊。因为我确信，无论是死是活，是今仔日也是未将来，也是未来的日子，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耶稣对咱的疼。这是咱要来唱新圣诗194首，开我的目睭，互我看见，请起立。
顶乐队来为咱献诗。即是要来看消息报告，咱会当拍开咱的周报吼。第一点，今日咱要为着即个新竹的圣经书院的即个纪念主日来一个纪念吼所以感谢吕培玲牧师来甲本会请安报告。嘛，请兄姐踊跃来为着咱的学院的信徒门训的即个培养吼，或者的济的事工工课来关心带导。9月28号礼拜日会后有
即个11点甲12点吼，为着即个咱的社区有即个卫教课程吼，即个防癌的一寡假设吼，所以邀请咱兄姐会当招咱的厝边吼，也是朋友会当做伙来出席参加了解咱即个假设安那会当帮助咱的健康吼。10月初5拜礼拜吼，咱要举行咱第5摆的即个圣礼典，嘛请为着咱杨觉华姐妹吼，要落户伫咱教会吼，即个落户的即个礼约来关心代祷。今仔日咱小组嘛照常来进行，嘛请以诺小组的组员吼，伫即个3楼吼的教室，即新的教室吼，伫即个电梯外口吼，来做小组的聚会。即个空间未来嘛会当提供咱的兄姐伫食，若是讲早顿还袂食的吼，也是讲有坐需要来有一寡需要来沟通的一寡代志吼，也是听候聚会，拢会当伫即头前遮的即个教室吼，3楼的教室来住遐来歇困吼，嘛请兄姐来注意。10月初5礼拜吼，下晡的1点，即个马光中医有伫本会1楼副堂来举行中医的义诊，嘛欢迎兄姐吼，咱嘛会当招厝边来参加即个1对1的即个门诊义诊，即个中间嘛有即个养生茶。会当来饮用吼，欢迎兄姐做伙来参加。本周拜59月26号有青年小组来举办着烤肉啦吼，这是中秋节的即个烤肉，嘛欢迎兄姐若是有青少年、青年吼有意思要参加的。嘛会当来做伙参加陪伴吼，若要参加嘛会当牧师来报名统计才会食物甲人数。后一季呢，10月甲12月10月到12月有即个4天的即个分配表拢有刊伫个即个公报栏吼。嘛请兄姐会当做伙来看吼，是有负责即个4天的遮的兄姐会请注意吼，牧师若是讲有即个需要调整的时间吼，嘛会当牧师来即个小可互牧师知影一下吼，感谢。这是咱要来念圣经的金句，咱做伙来念。咱遮的人应该着担当着献花人的软弱，通过家己的欢喜。我们兼顾人应该担待不兼顾人的软弱，不求自己的喜悦。15章1节，这是要来念圣经罗马书15章第1节到第7节。咱遮个信心坚强的人，应该互信心软弱的人斗担重担，无毋通求互家己欢喜。咱逐个人着求互厝边欢喜，互因得到利益，
通过建立信心，因为基督无求互家己欢喜，反要当亲像圣经所记载，侮辱你的人会侮辱拢归伫我。早前所写的，拢是为着要教示咱来写的，互咱对忍耐甲圣经的安慰，会当得到盼望。愿赐忍耐甲安慰的上帝，互恁同心志，学习基督耶稣的模样，同心志，同心同声荣耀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爸上帝。所以为着荣耀上帝，恁着互相接纳，亲像基督有接纳恁。咱即是要来邀请即个静瑶同学要来读即个华语圣经。我们坚固的人应该担待不坚固人的软弱，不求自己的喜悦。我们个人务要叫邻舍喜悦，使他得益处，建立德行。因为基督也不求自己的喜悦，如经上所记，辱骂你的人，辱骂都落在我身上。从前所写的圣经都是为教训我们写的，叫我们因圣经所生的忍耐和安慰，可以得着盼望。但愿是忍耐安慰的上帝，叫你们彼此同心，效法基督耶稣，一心一口荣耀上帝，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好，谢谢静瑶吼。咱只是要来邀请牧师要来祝福咱教会坐主日学的同工遮个细囝吼，遮个孩童。好，咱来祝福咱的囡仔吼。咱大家教会的青少年，咱的儿童，头仔看因伫遮吼，足古锥哦，弹吉他的，搁做甲咱做礼拜，搁甲咱读圣经，这是一个祝福的时间。所以咱也互遮个囝儿逝世，拢领受上帝祝福吼。咱若愿意，咱嘛做甲手举起来，咱做伙来祝福咱的囡仔，好无？咱三个来祝福。亲爱的主上帝，阮感谢你。你互阮的教会，大桥教会有遮尔可爱古锥的囡仔伫遮来为阮服侍。主啊，这是你所有备，互阮教会、大桥教会的后一代。主啊，你的丰盛美好，也要加添伫因的生命内底。毋管是大汉的，还是细汉的，主啊，这每一个拢是你的宝贝囡仔。主啊，这个拢要成做服侍你、荣耀你的囡仔。主啊，这个要成做阳光的所在。伫大桥教会，这个拢要成做上帝芳芳的祭献到你的面前，成做你芳搁好的果子来祝福伫即个社区，伫即个所在。主啊，也互因济济生团，济济祝福，互大桥教会成做大桥社区光甲盐的所在。感谢主上帝，祝福这个囡仔稳上加稳，力上加力。稳定满满，也互因的家庭伫培育囡仔的时阵，互伊看到这囡仔因的智慧甲因的心量，拢伫上帝甲人的面前得到大大的祝福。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谢谢。这是咱要来邀请吕桂玲牧师来甲咱分享。伊今日的主题是教会共同体。是。
应该是，小鸡遐，好，好。好，谢谢谢谢，好，安尼会使。谢谢咱的同工，咱的长老吼，咱的师会帮赞咱吼，咱甲我台子就较悬的。吼，这个是教会共同体，伊咧看逐个人的服侍，对咱的敬拜儿乐团，对咱的圣歌队内底都有看到。哦，咱敬拜儿乐团，阁有青少年伫遐弹吉他，咱的服侍人员拢伫遮，阁有拍木箱鼓，阁有弹琴的。咱的圣歌队嘛是。咱的长老执事做伙来服侍，这就叫做教会共同体。家己边讲，咱是教会共同体。咱是教会共同体。嘿，真欢喜吼，因为咱的圣经学院吼，教换讲台，我阁有即个机会会当来到大家教会，甲大家来分享啦。阮常常咧教换，你有发现无？足近的，落会教换安尼啦吼。真感谢咱的吴牧师、牧师娘，阁有咱的牧师妈，有兄姐，咱的长一同工，互我会当来代表咱圣经学院来甲大家报告吼。简单报告，等下嘛有一个影片互大家看，简单甲咱报告吼。圣经学院伫做啥物货吼？圣经学院上重要就是服务甲教育吼。伊既然叫学院嘛，服务甲教育吼，伊是1952年，1952年伊成立的啦，1952年成立。伊主要咧办理啥物？教育的课程甲灵性的培育。你敢有去过圣经学院遐去做迄灵修会？有吼，环境袂歹吼，嘿。伊阁有单人房迄个灵修的时间，伊阁有迄个双人房，阁有迄个因的餐厅嘛做了足好哦，吼，所以。伫遐去做灵性的培养是足好，伊校园足幽静的吼，所以你会当伫遐行路，伫遐灵修，伫遐静默吼，这拢是足好的服侍吼。伊嘛提供教会客制化的学习服务啦吼，讲你咱请讲师，伫遐咱做伙做培育吼，这嘛是圣经学院咧提供的一个服务的部分吼。第五，因是持续因学院的需要啦吼，因为因爱更新因。设备你看伊个维护遮个设备，毋管是伫大个所在，毋管是伫餐厅，毋管是伫因的教室，因遐拢有需要，所以咱圣经学院较会希望咱会当来帮咱，争出一个这是教会共同体伊嘛是咱的共同体啦所以咱爱关心为因代祷啦所以伫遮佫一届感谢咱兄弟姊妹。恁过去对圣经学院的支持甲帮赞，嘛希望咱未来嘛继续来支持，互即个圣经学院会当继续来推广，来服侍咱佫较侪的时间啦，咱来看伊的影片好无？伊有一块影片，即个学院奉献主日，咱学院的意向是用4个 R 做目标。第一个 R，rest。圣经讲，拢静静，着知我是上帝。伫无用的生活中，真侪人心灵真疲劳。圣经学院毋茫提供遐这一个所在，会当安息，佮恢复气力的所在。第二个 R，relationship。伫梦中。雅各看见有一个腿伫地呢，腿的顶面拄天，有上帝的使者伫腿呢起落落。伊亲身经验上帝甲人连结。圣经学院是一个互大家伫遮会当甲上帝三拄、甲人三拄、甲大自然三拄的所在。第三个 R，renew。无论啥物人，若甲基督结连，就是新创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呾拢变做新的。咱看见真侪人伫圣经学院透过课程、聚会、服侍，生命受到更新，心灵受到翻转。有限的生命，因为伫基督里，
转变做无限的祝福。第四个 R recreation， 着时常甲主结连来欢喜。我阁讲一解，着欢喜。伫即个所在，喜乐毋是表面的，是一种深沉的生命力。搁较重要的，生命着不断更新，有新的创造。圣经含伊期待做一个充满喜乐、稳定甲创意的所在，互兄弟会当发挥温顺，做伙创造新的服侍方式。亲爱的兄弟，灵性成熟的四个 R， 无单单是理念，阁是真实发生伫圣经含伊无数生命中的故事。今仔日，咱诚恳邀请你甲咱做伙，透过你的奉献甲支持，互即个梦想继续延伸，互搁较侪人因为上帝的疼得到更新。头过咱的影片，咱较清楚吼，因为四只鸭最重要，一只鸭是啥？休困rest 休困。第二个鸭是甲上帝结连做伙，对无吼？来就是啥 ？renew 新创造的人吼，新创造的人吼。来就是一个一个欢喜的心吼，你着欢喜甲上帝结连吼。所以这四个 R 嘛是咱的圣经学院伫甲咱推广的，希望咱伫灵性的塑造，甲灵命更新，甲会当享受着休困，伫上帝是咱的上帝迄个过程内底来三甲成长，三甲帮助啦吼。所以这就是咱圣经学院上重要来服侍咱的目的，咱嘛提供伊的需要吼。所以伫开始之前，咱嘛请兄弟姊妹继续为着咱圣经学院吼来支持、来鼓励、来为奉献。来，咱先做伙来祈祷。阿爸，上帝主，感谢你，你的恩典遮尔大，互阮知影你的疼无限。主啊，阮透过伫圣经学院的介绍内底，知影阮人爱休困，阮人爱甲你连结。阮人爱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阮爱欢喜伫每一个时期拢敬拜你。主啊，遮个拢是你所予阮的，主啊，遮个拢是你所赏赐伫你的教会大桥教会的。愿你用你的话语，搁一解来教导，透过阮即个讲的，甲互所听到的人，拢平平得到利益，互阮知影你的恩典一恩膏大大来膏抹伫阮大桥教会。互兴旺甲主的祝福伫吴牧师甲伊的家庭甲大桥教会所有兄弟姊妹心中，感谢主上帝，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免。咱看见吼，咱今仔日咱上帝的话语甲咱的生命吼，互咱结合做伙，互咱才做甲即个世界无共款的人，甲即个世界无共款的人。伫咱的圣经罗马书主要意义，就是要帮助咱今仔读个罗马书吼，咱今仔青少年甲咱读个罗马书，嘛咧帮助咱明白一件代志。无论咱是犹太人，无论咱是希腊人，无论咱是基督徒还是外邦人，所有的人拢无法度照着律法、道德、行为甲温顺来得到称义称义我们都无法靠这些事情来得到称义我无法度按下一页，帮我按下一页一个好无？谢谢。咱无法度照着安尼的方式来得到称义，称义因信称义，只有伫信心内底看到上帝的义，透过耶稣基督的救赎，互咱恢复甲上帝合意的关系，这较叫做称义。佮较简单讲，只有这无是只有耶稣基督伊救赎的生命，透过伊，互咱甲上帝和好，迄个过程叫做称义。所以咱甲这世间人无共款的是，
咱有耶稣基督伫咱的生命内底，有伫咱的生命内底吼。所以即个就是即句啦吼。所以虽然咱嘛知影罪就是进入伫咱的内底来破坏咱，来扭曲咱吼。毋管咱是基督徒哦，咱是服侍者，甚至咱是牧者，咱有时阵咱的生命拢会互罪来侵入、来破坏、来扭曲。但咱知影的是，咱阁有机会，阁一摆倒来伫耶稣基督的内底，去领受伊的牺牲，领受伊的救赎，像咱恁领受圣礼典安尼，一摆阁一摆，互伊来洗净，透过伊的救赎恩典，互遮的信靠耶稣基督的人，咱的兄弟姊妹，阁一摆组织起来，来领受呼召，阁一摆出去为伊服侍。伫圣神运行的内底来荣耀上帝的名，咱遮佫一支是记着，荣耀上帝的名。所以这就是透过罗马书伫互咱思考的代志，伊拢一直咧强调即个重点：称义、称义、称义。吼，所以咱来看即个保罗，咱的信仰的前辈，伊安怎来互咱对生活中建立一个教会的共同体，教会的共同体。伫咱头拄读的即个圣经吼，若搁往较后壁看，你会看到保罗伫罗马书14章，吼，伫讲着一个咱对古早到即马拢在讨论的问题，啥物问题？咱逐家拢爱食物件对无吼？迄个问题吼，即个经文吼，就是即个我爱写伊，即个吼。经文伫罗马书14章第20到第30节安尼讲，我们可以来一起念，你要用华语、用台语都可以，来，请。有人厉害不说可吃，但那软弱的只是蔬菜，吃的人不可轻看不吃的人，不吃的人不可论断吃的人，因为神已经受满了。伊讲信心坚强的人，逐项拢会当食。毋可软弱的人，干那咱食菜色，吼，食逐项的人，毋通看轻无食逐项的人，吼，无食逐项的人嘛，毋通去批评迄种食逐项的人啊，吼，因为上帝拢有安那接纳伊，吼，接纳伊，吼，像我毋敢食鱼啊，我足惊食鱼仔的吼，但是我去实施的教会，拢叫做东港教会啦，吼，即种鱼仔的所在吼，所以。迄个过程，我嘛会亲身感受着讲，哦，真正毋通共勉强咧，毋通共勉强啦，吼。对，即个，咱会当看见伊的，我来解说伊的背景啦，吼。迄阵的罗马市场，吼，咱有饼仔市嘛，吼。罗马人伊嘛有菜市啊，因菜市的肉吼，罗马人伫卖的物件内底，因为犹太人袂当食猪肉嘛，因感觉猪是无清气的。但是犹太人的菜市有卖猪肉，有卖足济肉类，嘛有拜过偶像哦。你知影罗马人足够拜哦，即雅典女神啦、宙斯啊吼，迄拜过的物件伊嘛是会卖哦拜过偶像的祭品伊嘛会卖，所以迄阵的犹太人规气啦，规气安怎？我食菜好啊啦，食迄物件我拢袂当食。较有亲像话教派拢讲哦，袂当食花啊，有无？吼，这都吼。迄个时阵的犹太人会选择食菜甲水果，所以你看，伊即个经文就讲，敢若遐软弱，敢若食生菜的人，你袂当甲看轻吼。伊就是咧讲迄个时代，迄个时代有即款的情形存在，有即款的情形存在，所以。因若用食食来区别讲哦，我是圣洁的犹太人我是会黑白食，甚至会食猪肉犹太人吼，因两派就会伫遐相争啦。所以保罗就伫遐甲因讲，毋管你食啥，上帝拢有接纳你，上帝拢有接纳你。所以你知影即个氛围一直影响到即马，即马咱嘛是会讨论讲。啥物会当食，啥物袂当食？拜拜物件会当食吗？拜拜物件要安怎食？猪血敢会当食？遐个血敢会当食？遮个咱拢知影，救赎咱的是啥？耶稣基督。
伫耶稣基督的救赎甲保护洗净的内底，吼，为什物咱食物件的时阵爱做祈祷？就是安尼，伊爱洁净、圣化，诚做上帝所祝福、上帝所接纳的，安尼咱就会当来享受。无你想啦，所有的食品加工厂，伊的源头，因遐拢是世俗人，因对开始咧做伫咧拜拜安尼。咱毋是拢食拜拜物件吗？对无？系啊，所以对咱来讲，对咱来讲，咱真正是爱伫基督内底，时刻提起家己，互耶稣基督圣化过的时阵，咱就受上帝的接纳，咱就会当来享受。所以，即个食的代志，变成迄个时代的论断啦，变成迄个伫罗马书迄个时代的论断吼。甚至爱强迫别人甲家己共款爱做安尼的代志，所以因迄个时代教会生活会互惊吓会互惊吓。毋过，所以保罗就透过安尼的提醒罗马教会讲，毋通安尼，毋通阁为着食物件伫遐冤家吼。你爱知影上帝拢接纳咱呐，上帝拢接纳咱，因为是一个共同体共同体。所以，咱是教会共同体，咱爱非常了解，非常知影，学习彼此的接纳，彼此的尊重，看见咱彼此的美好甲信心，安尼咱会当调整咱的方向甲目标。就亲像咱头拄仔看着咱的敬拜团，咱有拍木箱鼓的，咱有囡仔咧大耳带，咱有徛伫遮敬拜，咱有弹钢琴的，因其实拢咧调整，互家己成做一个目标。迄个目标对准伫耶稣基督，对无？吼，圣歌队嘛共款，咱透过指挥甲咱的社发挥到上好上和谐的时阵，迄个共同体就走出来啊！万物拢在学乐上帝，哇，这足水呢！吼，这就是教会，这是教会，所以接煞就是爱用即个咱头拄仔念的即个经文吼，咱的。罗马书15章第1节到第7节，伊就是即个食物件即个经文了接续落来，就是咱头拄仔小朋友在念的即段经文吼，第1节到第7节，来教导咱要安怎成做教会的共同体吼。第一个，咱要安怎主动去承担，彼此较会成长吼。来，一起来念这段经文好吗？来，请。我们坚固的人应该不求自己的喜悦。伊讲咱遮吼，罗马书1章15章1节15章1节，咱遮的信心坚强的人，应该互信心软弱的人吼，斗担吼，彼此担起来，斗担同担，毋通求互家己欢喜尔吼，互相担同担，这嘛是教会共同的一份子啊吼，教会就是安尼啦，拢互相担同担。因为咱嘛知影吼，咱逐个教会嘛经历过建堂的迄个过程吼，啊，阮即摆中华路嘛在行迄个过程，迄重担足重嘞吼，无啥好担啦吼。但是真正爱斗相共迄个过程内底吼，去实践彼此帮衬。像咱伫教会内底吼，咱逐个教会，我头拄有看到就是有敬拜团，有圣歌队，有服侍同工，有诗会，有下骹的招待，有兄弟姊妹做伙彼此来服侍。遮个拢爱彼此承担，吼，彼此来服侍，像咱咧排的遮个服侍表共款。咱会记哩，咱的服侍拢是咧荣耀上帝。透过恁伫遮咧服侍。维持一个属实好的聚会的品质，还有每一个小组、每一个团体拢做伙来成长。所以你敢知影成长的会当成长的教会，伊不只是看人数多也少尔定，伊是咧看咱即个教会愿意彼此承担的人多也是少，多也是少。大间教会。当然人多，毋过伊若无愿意彼此承担，伊嘛是散牙牙。所以咱若虽然细间，咱两间拢细间袂要紧，咱有愿意彼此承担的同工，遮个
拢是上帝的祝福哦，吼。所以，甲你边仔人讲，你是上帝的祝福哦。真正，你是上帝的祝福，吼，咱彼此来担当的时阵是上帝的祝福。所以，就是即句话啦，吼。不只是看人数，教会会大甲细，这个拢是上帝基督的教会，爱建立伫偌济人愿意来彼此承担、彼此成长，吼，咱来坚固起来，吼，是坚固起来。所以伫保罗写互罗马教会即张批内底，吼，即个属灵的观念、天国的观念，一直互强调，吼。即个强调嘛，伫即个腓立比书吼，伊嘛写伫腓立比书内底。吼，来，咱看即个腓立比书第2章第3到第4节，来一起来念起。不要自私自利，不要贪图虚名，要彼此谦让，看别人比自己高明，不要只顾自己，也要关心别人的利益。吼，唔通自私自利嘛，唔通求迄个虚荣吼，虚假。反正要有谦逊的心，看别人比家己较贤，吼。恁逐人唔通只顾家己的代志嘛，爱顾别人的代志，吼。这嘛是咱腓立比书，咱伫教会中常常咧看到的经文。所以身体甲身份，吼，咱嘛是拢爱放较低咧，来服侍需要的人。像咱的囡仔，咱嘛爱规日甲伊讲话。像咱的长辈，咱嘛爱坐咧，甲伊共款面对面讲话，体谅人的困苦，学习人的需要，吼，学习别人的需要，吼，互人有一个退路。互人有一个退路的意思是讲，我点一拍火，光明照亮起来，互伊的黑暗，吼，会当被你的光明照亮。但是人有软弱嘛，咱拢有软弱嘛。所以，咱需要先被上帝的光照亮了后，咱去做即件代志，较有规律。所以，这就是为虾米咱爱伫上帝内底做伙来做。为虾米爱通过聚会、通过读圣经、通过祈祷，做伙来成做上帝的光的原因。这嘛是互相提醒啦，吼。咱互黑暗的人有一把火会当向前行。咱家己嘛爱安怎来调整，互家己会当发光。其实咱是无法度发光的，咱是因为上帝光照在发光的，所以咱就是一直咧调整的内底，彼此伫服侍，彼此伫服侍，做伙承担，看别人比家己较重要。迄个过程，咱会当来学习，来学习将天国的意义，带落来伫即个所在啦。即张图恁敢有看过？这是一个网络的影片啦，吼。这就是这是网络影片，伊的意思大概是安尼吼，就是一群人吼，因落入地狱内底啊，吼，下地狱了吼，因下地狱了。地狱内底吼有一个处罚，吼，就是伊的中间迄个圆圈圈即个所在，吼，迄是会当食的物件，吼。伊每一个人拢分一支足长的汤匙仔，你爱伫迄个黑暗无光，吼，逐个人拢是乌麻麻的所在，用迄个汤匙仔来割迄个物件食，吼。汤匙仔足长嘛，吼，你安尼割，你就算割着，你要仰转来的时阵，别人就甲你拉去啊，有无？别人就拍你的汤匙啊，甲你泡掉啊。所以你知影迄个过程内底，就算我想要割一个物件来食，我想要爱迄个物件，我割起来了后，这汤匙遮重，搁遮长，我无好控制，别人搁来甲你干扰，吼，安尼甲你回。伫地狱内底，遮的人永远拢食袂着物件，虽然有真芳真好的一个物件，吼，但是因食袂着。所以伊的生活是安怎？人生是黑白的，都毋是彩色的。因为伊直足枵的啊，物件明明伫遐，毋过我的工具是无法度互我食会着的。甚至因伫安尼割来割去的过程内底，割来割去的过程内底，像安尼食袂着。伊割来割去的过程内底，甲别人的汤匙拍断去啊！甲别人
的汤匙啊拍断去，安尼代表什么意思？伊永远拢食袂着物件，要安怎？逐个人拢惊着我，安尼要安怎？安尼要安怎？若要互即个地狱变成天堂，要安怎？遮个人开始咧思考，安尼我要互迄个汤匙仔歹去迄个人食着物件，咱互相来帮衬吧。就一个人先仰起来，其他的人将迄个汤匙仔摕咧，然后将物件塞去互迄个汤匙仔去互拍断的人，迄个人的喙内底来食。迄影片是安尼。安尼了后，因知影原来因的汤匙仔遮尔长，毋是要互家己食的，是要互啥食的？边仔对面的人食的。所以因开始学会晓卡起来，饲即个，卡起来，饲迄个，迄边卡过来，甲我饲。因开始学会晓即个汤匙仔的使用方式。所以即个地狱本来是即个黑白的嘛吼。当遮个人食着物件了，变彩色的啊！因心是彩色的，毋是黑白的。食着物件，伊欢喜，伊得着快乐啊！互即个所在嘛，诚做一个有彩色的所在，诚做一个天堂的模样。所以教会共同体嘛是安尼吼，教会是诚做一个伫耶稣基督的救赎内底爱分享、爱彼此相听的所在。所以天堂甲地狱拢伫咱的一念之间。当咱愿意彼此承担，当咱愿意彼此成长的时阵，即个疼的记号就会继续流传落去，就会继续流传落去。所以这嘛是互咱来思考啦，互咱思考。伫即个过程内底，检测咱会拄着困难，检测咱信心会软弱，检测拢伫咱的一念之间。毋过咱的一念之间会当交替上帝的手中，互上帝来帮助咱有智慧，做正确的选择，做帮助的选择，恢复迄个信心，恢复迄个疼心，恢复迄个对主来的快乐，来互咱的教会成长。所以，仰望基督做对的选择，这是咱爱去做的。这嘛是罗马书第15章第3节。恁嘛爱做伙来念，我来请。是的，罗马书15章3节因为基督无求家己的欢喜啦，伊无咧求家己的欢喜，伊知影伊来的目的是啥。伊无求的原因，毋是因为伊就是我无欢喜，毋是，是伊知影伊的目的。伊的目的是上帝差派伊来做一个救赎者，所以伊无先求家己的欢喜，伊无先求家己通食迄第一喙，伊是先甲迄喙互别人食，伊无先求家己的欢喜，反倒亲像圣经所记载的，侮辱你的人的侮辱，拢归伫我。伊家己承担起来，伊家己承担起来，这是上帝互伊的使命，上帝互伊的使命。但是对咱人来讲承担这真正有忝呢所以为虾米咱需要耶稣？为虾米咱需要耶稣？为虾米咱这有罪的人需要耶稣？是因为这个承担，咱有时阵承担袂起来，所以我求耶稣讲主啊，我真正无法度的时阵，你讲这个承担，这个侮辱，你会当承担，恳求你帮助我，互我会当学你的模式，将这个重担嘛交托伫你的手中，互上帝来成做我的快乐，互上帝来成做我的快乐。
因为伊是100%的上帝。耶稣本来掌管万有，伫上帝的正边，甲伊做伙创造即个美好的世界。但上帝讲耶稣，你爱伫我的生命内底往下走，道成肉身。对100%的上帝，道成肉身，成为100%的人，去承担人类的软弱。去感受人类的痛苦，然后去救赎所有的人类，然后用你100%纯洁的生命拯救所有的人，互遮的人拢成做我的囝儿。这是耶稣的使命。所以，为什么咱爱仰望甲倚靠耶稣做对的选择？当咱无法度做判断的时阵，真正爱祈祷找耶稣，迄个十字架光伫黑暗中来陪伴咱。所以，即个就是即个5目的记号，就设立伫咱的教会中间，互教会共同体，因为道成肉体的耶稣基督，有共一个心志，有共一个目标，愿意选择。将疼来延续落去，将疼来延续落去。但是你知影哦，教会就是人自己的所在嘛，人无法度去改变的，就是人有啥物，人有罪啊，吼。所以有时人来讲，只要我喜欢怎样，有什么不可以啊，吼。所以有时阵咱得爱来想看卖啊咧，伫即个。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甲教会是一个共同体的一个观念内底，咱爱来思考，咱要交互啥人？这个主权要交互啥人？主权要交给谁啊？主权要交给谁？所以有智慧的弟兄姐妹吼，我们要交给谁呢？我们当然要仰望耶稣啊，仰望基督啊。真的是要这样，因为这个是一个对抗赛啦，是一个对抗赛。有时阵人的最恶会赢，但大部分伫咱教会内底，咱爱仰望基督耶稣。你要选择的是对一个，所以来又有一段经文，我们要来念哦。来，腓立比书2章5到8节，这回来请。耶稣基督的心志，因为伊原本是上帝的身份。耶稣基督原本是上帝的身份，伊无懒散用甲上帝平等的地位，伊反倒摒空家己，取奴仆的身份，出世甲人共款，用人的模样出现。甘愿家己谦卑，顺服到死，甚至死伫十字架顶，哪有即款的上帝？这个世界哪有即款的上帝？拢爱互举咧，粉红超跑呢？吼，应该是爱安尼啊。毋过咱的上帝既然是摒空家己，佮死伫十字架顶，为着要救赎咱啊！伊100%的上帝呢？所以咱基督教。真正足特别的，人讲啊，拢劝人做善事啦，无，阮不只做善事，阮爱摒空家己，吼，爱伫顺服内底，看去上帝更较奇妙的作为，这是基督伫咱的生命内底，所以，搁一摆提醒啦吼，咱生命中每一摆的选择吼，我知影迄足困难啦，因为我嘛安尼这样，我嘛是安尼，你。伫每一摆选择内底，你要选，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甲我要来仰望上帝，即个中间，吼，
伫咱开始要论断批评的时阵，当咱开始要骄傲自私的时阵，要想讲啊，要安怎的时阵，咱爱用基督的心做心，用基督的心做心，互咱有即个彼此相听的机会，互咱有即个机会会当甲即个汤匙啊，拄互需要的人，领受着恩典。这是上帝甲咱彼此来鼓励的啦吼。所以最后要来讲的吼，就是互相接纳，互荣耀归互上帝吼。来，这是咱的今仔日经文的上尾一句哦，来一起来念起。所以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使荣耀归于神。罗马书15章7节吼，讲所以恁着为着荣耀上帝，恁着互相接纳，亲像基督有接纳恁安尼。基督安怎接纳咱？拼空家己，处奴仆的形象，甚至钉死伫十字架，安尼接纳咱，用伊的性命接纳咱。这也是对保罗对迄阵的罗马教会甲罗马的犹太人足大的挑战。对迄个会当食肉，袂当食菜；会当食菜，袂当食肉，到要守安息日，无守安息日，一直到要行割礼，无行割礼的袂使，一定爱行割礼，还是行割礼安怎，无行割礼安怎？遮个拢是因在讨论的代志，拢是形式的代志，而且犹太人对外邦人吼，足无友善的哦。伊外口吼，伊迄圣殿也是因聚会的所在，外口迄个房仔伊会写讲，外邦人不准越过界，狗跟外邦人不可进入，意思是这样的啦吼，就是伊已经拒绝别人到安尼啊啦吼，拒绝别人到安尼啊，但保罗要甲遮个犹太人。遮会伫罗马帝国的犹太人讲，毋通安尼啊，毋通阁安尼啊，彼此接纳。遮个外邦人，遮个罗马人，遮个拢是上帝的囝儿，互相接纳。伫咱的教会嘛是安尼啊，咱有少年啊，少年啊甲咱的彼此中间就是有差别。你若要甲少年啊沟通吼，阮的中一同工去甲少年啊去烘肉，因坐工堂，因咧讨论的话题就拢无共啊吼。讨论到后尾叫，开玩笑，伊后尾讲甲会笑出来吼。为虾米你爱创造迄个时间，互因会当互相讲话？就算因的话题无共款，毋过因伫烘肉食物件的时阵，因就会讲哦，因过去爱情的故事啦，即摆做啥物工课啦，爱创造迄个空间甲时间，互咱两边互相接纳，互相。最后一段经文啊，真正来，换你们念啊！这是约翰福音3章16到17节，然后17在下面的一点点啊，没关系，你们一起来念来起。上帝那么爱世人，甚至赐下他的独子，要使所有信他的人不至灭亡，反得永恒的生命。因为上帝差遣他的儿子到世上来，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而是要借着他来拯救世人。伊讲上帝连伊独生的囝，上帝这么疼世间人，甚至将伊独生的囝拢互咱世间人，互咱大家信伊，伊就是耶稣基督，免得灭亡，反倒得到永远的活命。伊这么疼世间人。因为伊找伊的囝来世间，伊毋是要审判世间，乃是要通过耶稣基督来拯救这个世间人。所以咱遮所有的基督徒，咱是一个 new creation， 就是新创造的人吼。咱是新创造的人，咱伫耶稣基督内底得到伊完全的接纳，互耶稣基督。的生命成做一个救赎的体，互上帝欢喜。上帝看到咱，就亲像看到耶稣共款，
伊是遮尔啊欢喜的，伊是遮尔啊欢喜的。所以，伊若安尼看咱，伊会安怎看你的兄弟姊妹？伫遮做伙做礼拜兄弟，共款的啊，因为你拢是基督徒啊，你拢是信耶稣基督的人，所以迄个眼光就爱变成正做咱甲天父共款来看咱的兄弟姊妹的眼光。啊，即个眼光伫倒一个所在出现？即幅图的是林布兰林布兰是一个16、17世纪，伊用光影绘画真有名的画家。你看伊的画作呈现，你若去迄个看迄个画展的时阵，你会看伊的光影的表现。你看伊爸爸的面的光影非常亮，啊，迄个大汉囝佮后壁仆人的光影，甲伊的颜色，伊就是要呈现迄个对比。这3个人是主角，但是你看大儿子的脸非常的沉。光线也不会太亮，全部的光就打在那个爸爸跟小儿子的身上。这个作家叫做卢云，卢云伊去看这个林布兰的画展，看到这个浪子回头这个画作的时阵，伊徛伫遐徛足久，看足久，看好久。这个神学家伊就写一本册。就叫做《浪子回头》，用这幅画来写这本册。卢云神学家，伊咧甲咱问讲，啥是真正的浪子？是摕着迄个爸爸所有的钱财去外口挥泪的迄个是浪子，还是看起来真认真伫厝内做工课，但是心内充满怨妒的迄个大汉囝？哪一个是浪子？这本册咧讲这细汉囝放荡挥泪，甲爸爸的资产拢摕去外口看，就亲像遮外邦人共款，伊会当浪费上帝予伊的恩赐所有的去做遐足夭寿的代志。但是伫教会服侍，咱遮兄弟姊妹，甚至是牧者，有可能嘛是像大汉囝安尼啊，我咧服侍你，你含一只羊羔拢无要互我。我伫服侍你，你竟然无互我遮好的物件，竟然互迄个，我生气。所以，迄个卢云看到即个爸爸的面了，伊较知影即件代志。伊讲，若无耶稣基督的救赎，遮个细汉囝甲大汉囝，拢无法度倒转来爸爸的心上，伫爸爸的生命内底。因为爸爸嘛甲大汉囝讲。我的所有拢是你的，但你欠做一项代志，你无甲我救，你无甲我讲，你无亲近我。爸爸讲你无亲近我，其实这个拢是你的，你都会当救的啊，但是你无爱啊。所以，迄个卢云较讲，咱爱亲像即个爸爸共款。伊接纳细汉囝，伊嘛苦劝大汉囝，爱转来伫爸爸的生命内底，搁一摆领受迄个方式，甲迄个稳定。所以咱来思考啦，咱是对一根浪子啦？你是外口放荡的迄个，还是伫教会放荡的迄个？我可能是，嘿啊，我伫恁教会，我是教会放荡迄个嘛吼。咱来思考一下吼。咱来思考一下，遮个拢爱互咱伫上帝听内底，搁一摆转来伫爸爸的面内底，甲伊讲：阿爸，我真正需要你。我是大汉囝，但是我需要你，你的光照，你的气力，你互我有稳定，你互我会当知影我咧服侍的时阵，有上帝阴光同在。我咧敬拜的时阵，我咧唱圣歌队的时阵。我知影我有满满气力，甚至伫我的经济是伫我的病痛内底，你要互我祝福。细汉囝就是遮外邦人，袂入来到教会的人，大汉囝毋通太个囡仔，大汉囝嘛是爱家己苦转来，爱像爸爸安尼，远远的看伊伫遐，爱家己揽咧，抱伊转来，互伊知影
这是疼伊的所在。所以愿咱拢伫上帝的疼内底，真做甲上帝形象共款，愿意去接纳，愿意去包容，愿意去听彼此的教诲共同体。咱做伙来祈祷。阿爸天父主，感谢你，主啊，你恩典何等的长阔远深，互阮知影你的疼超越一切。毋管是阮伫外口放荡过、流浪过，还是阮伫教会内底，正做一个毋愿意亲近你，也伫遐埋怨的大汉囝，主啊，遮的你拢知影。主，阮要伫遮搁一摆恳求，互阮借着耶稣基督宝血洗净的疼，正做一个教会的共同体。互阮知影，阮合一伫上帝内底，互阮彼此相订伫你的疼内底。感谢主上帝，阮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姊妹，咱即时要来唱回应的诗歌，是新圣诗522首，因爱是高亚下的主笔，请起立。姊妹，请坐。请起立。宣告祈祷文。我是我是上帝所创造，伊有手术甲受惠的主权。即时，我愿意对你所得到的恩典，用感恩甲虔诚的心，奉献伫你的面前。求主通过我逐摆感心动伊的奉献，操练我的真心，分辨我的性命。我相信，奉献是在一丰盛的经济。我相信，奉献是
继续来唱上元的圣诗，新圣诗399首，愿上主大仁爱。上帝的祝福。愿耶稣基督的听遍满伫阮大区教会兄弟姊妹的心上，互上帝的慈爱甲怜悯，亲像光照来照亮阮的心，互阮会当成做教会共同体，彼此相听，互阮原本流浪的心，转来伫上帝的生命内底领受丰盛甲恩典，互大区教会恩上加恩，力上加力，恩典满满。祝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